ご覧の番組はシアオシー自動車からお送りします。敢开敢送最公正、最好玩的娱乐城。Hello, everybody, 欢迎收看这一集的老师推车。今天算是半推半就2012年的菲亚特500，好不好？这个大家如果有看过前一集就知道，这个我们从加拿大 Canada 枫叶的故乡引进的，我们自行自办外汇进口买的这台是 1400cc 的五速手排自然进气的，马力是100匹101啦，好像101匹啦，扭力呢 14.5 公斤。为什么当初买这个自然进气？这算比较基础的版本啦，因为我觉得这个车我是看它，当初我就是看它可爱可爱的，就先处理回来再说了。当然我知道还有更高规格、更高性能的版本，1.4涡轮也160匹马力，阿爸死的那种，有没有？可是当然那种我们入手价格也会更贵。那今天节目最后我也会跟大家分享，从这个买回来到现在，哦，领牌领出来，目前花了多少钱？锵锵，哇！然后之后我们陆续整理这台车，我们会在拍摄影片跟大家分享。然后就一直锵锵锵锵锵锵到最后人就锵掉了。好，我现在带大家来比较详细的开箱一下。那当初这个菲亚特，它从1936年其实就开始有菲亚特500这款车了。然后它最重要的一个元素就是它的圆灯。哎，可是这个怎么不起啊？糟糕了，这看起来像里面。我看这个整理起来要花蛮多钱。那当初我们从加拿大回来，所以它这边有反光片哦，在保杆反光片啊。对，你看到很多圈圈，就当初去出关的时候被画的，我就留着给大家看，好吧？他看到他有缺点，他就圈起来，好，所以今天大家会看到很脏，然后会看到很多圈圈被 mark 起来，反正不重要，到时候我会把他整台车都烤漆。喂，哇，什么都看不到，喂，哪里漏油？哦，这里啦，你看它是往前倾的嘛，所以这漏油最明显，上盖在漏油，下面的话就要顶起来看一下。这台车到时候当然机件的部分要先送去检测完之后，我才会开始整理外观。1400cc 自然进气引擎，哎，几缸啊？好像四缸的吧。只要它可爱，我什么都可以接受。阿丹，你是不是也是这种的？这车吗？人也一样啊。没有人就不见得了。人不见得啊，只要是女的就好了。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到现在这个花费的金额好不好？这台车当初在加拿大买到的价钱哈，我都直接折合新台币了啦，好不好？21万多，那里面都已经包含了帮我们代购的这些这个他要的利润都加在里面。买21万多，对不对？关税是11万多，然后船运48000多。报关费加仓库租金10000块钱，车测的费用90000多块，所以目前再加上回来台湾之后，我们去领牌出来又花了10000多块，当然包含税金嘛，所以我们现在全部这一台车在目前的费用大概50万，这么多？对啊，比我预计的还要多。当初有一台在台湾啊要卖跟他杀价，然后他不要，我们好像两个人差距20000块吧，我没买，他没卖，然后我就自己进，结果妈弄一个，好，所以这个不是专业的外汇车商，或是像我们这种消费者自己去进一台车，事实上他需要的费用会比我们直接去买人家进好的其实没有比较划算，而且时间还拖很长。然后第三个是我们还要背负车子回来，不知道是圆的还扁的。我在买的时候我可以知道说外观的状况、内装的状况、这个有没有事故过的状况，但是我没有办法得知它的引擎机件、底盘有没有声音等等的，这些东西我就不会知道，所以一切就是等进来以后才开讲。然后这个当初它是15寸的铝圈吧，我记得，16，1954516，那铝圈我可能也会把它改色。然后我说了，国外有没有后照镜，美国的弄好灯，所以它这个是没有电子，不要说没有电子，连倒车雷达都没有。倒车把骨啊弄掉，无线啊派去没行，棒就知道哦，撞到了，好可以停。好，国外就是这么的外，这么的狂野。它铝圈有很多受伤，你看。然后这个碟盘应该还可以，可是来历面看起来不行。轮胎，哇，12年的轮胎，它从新车到现在，因为这台车只有开55000公里啦，所以合理啊，其实还不用它，对它而言，可是年份也太久了吧，放了10年呢，轮胎应该5年就该换了吧，这个胎都硬掉了。好，然后后面呢，很可爱啊，这边有一个500，它这个网子都是假的啦。然后下面这一条黑色的点缀，还有一根小小的排气管，非常的小。好，看一下室内吧。啊，你看这哦，都被写了好多字，这就是当初这个海关啊验车的时候被画了好多圈圈哦。好，看一下内装哈，你看它这个皮革还蛮软的，打洞的皮就这样，其他都塑胶。那我们这一台比较特殊的哦，它是这个有 BOSS 音响系统，然后这椅子可以调高低，可是妈的好像挂了。不起来啊！它是没有办法高吗？啊，可以啦，我想当啦，拍手。好的，好的。我看这样最低了，它坐姿有点高了。好，来跟大家这个介绍一下内装，我觉得它内装跟
以前的 March 啦、熊猫车啊，或是 Mini 啊，有着相同的元素，就是圆圈圈嘛，包括它的手把啊、哦，那喇叭盖圆的没什么，出风口现在很流行圆的，然后包含它的仪表，还有所有的这个出风口的按钮，全部都是圆圈圈，还有包含这个椅子的头枕，也都是圆圈圈的。哦，然后你看室内灯也是圆的，它这个把手也是，它是圆的，但它做半圆。好，看一下它的后车厢，哦，至少顶感是好的。还有这个非常可爱的一个站板，我那时候在网络上找这台车的时候啊，大部分都拿掉了，应该都已经变这样。然后有还在上面的有没有？照片里面看就都是这样。你知道国外的人在卖车在拍照，他就这样拍，他没有要修饰，他没有要修饰，他就这样拍，就让你看他水水。哎，他备胎嘞？等一下啊，他这个为什么放不好、啊？这不是他的吗？他为什么放不进去？没哈、啊，我说反着嘞？你说这样、啊？对啊，是吗？看起来不是哎、欸，试看看好了。好不好？看阿呆比较聪明，好不好？哎呦，我比较聪明哦。哎呦，干一样哦，一样哦。哎、欸，对啊，看出他的吗？我怎么放不进去？而且这块其实已经那个了呢，微笑了呢。这，看他是不是拿别的车来滥竽充数给我的？这真的放不下去啊，这不是他的吧？算了，就这样。哎、欸，他备胎嘞？也、欸、没有备胎，干，没有备胎。啊，他的工具嘞？他都不用千斤顶那些东西吗？没有备胎，也没有千斤顶，也没有补胎剂，三角在椅子下面。好，椅子下面找一下。啊，哎、欸，这有个 BOSS 重低音哎，在椅子下面哎。没有，这边没有千斤顶，看那边。哎呦，这边有个打气机呢，可是有打气机没有补胎剂啊，越看越担心呢。啊，一个眼睛白内障。好，整台车的烤漆就算了，轮胎也是从2012年用到现在，主厂没换过。四颗，室内不要讲，室内，你看这椅子，哎呀，一点钱都没办法省啊。然后方向盘也没有花纹了啊。之前那个人是开车都很紧张，汗一直喷，我不知道。然后这手把也坏了，卡在杯架里，卡在杯架里面挖不出来。哎，这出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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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看不行，往后不行啊，只能往前啊。看，完蛋了，这怎么把它拿出来？啊，用前面一点。哎、欸，好了。哎、欸，为什么？它可以转三百。啊，为什么我刚卡住？哎、欸，也是会撑啊，干。然后这你看哦，你有没有觉得它是一二三四五写的歪歪的？对啊，干，好像自己写的，有没有？啊，二为什么是歪的？他故意的吗？四也歪歪的，你有没有觉得？他没有自重哎、欸。Why tell me why 你的力量老几歪？然后后车厢，看一下哦，这哎、欸，看这菲亚特里面流汗，他很紧张。你有看到 F 流汗的，菲亚特都流汗了，有没有看到？他、啊、这边都褪色了，有没有？好、哦、啊，这个打开不用讲了，这板子每个都变形。你的微笑让我的心，看整个都微笑，然后这块板子也跟着微笑，而且还放不进去、哦。非常艰难的旅程又要开始了。阿呆，不会，你要说你要放弃？这怎么放弃？这放弃再车怎么办？再卖回去，再卖回去加拿大这样，再花50000块再船运回去这样啊？啊，至少天线是好的啦。干嘛直挺挺的？看直挺挺的天线。哎、欸，我来把它换成鲨鱼鳍，要不要？弹你个石头，弹你个石头。啊，就这样了啦，整理完再说了啦，慢慢来了啦。敢开敢送，最公正、最好玩的娱乐城。哎、欸，它这个是要那个啊，它发动是要踩离合器，然后它的钥匙也还蛮可爱的。哎、欸，它跟车身同色、啊。我觉得这是后来换的嘞。好、哦，然后这按下去就弹出来。它有一些比较高阶的字牌是有 IT 的啦，但是通常在国外哈、哦，手牌都是属于低阶的车。回家 BOSS 哦，你听阿姐 BOSS， 五宝。看这是彩虹铃哦，哎，还不错啦 ，BOSS 啦 ，BOSS 音响，重低音，连室内不是坐后车厢的，好不好？中间有一个资讯窗，显示我们的里程55000，左边这个就是油箱容量，右边这个就是水温，内圈是转速，外圈是时速，是公里的。然后我们来调一下，看它是几项的，看松不松，松松松的。很老实哎、欸，能松的不会紧啊。重点是它这上下的那个幅度比我起丘的距离还要短，只有这样而已耶、欸。我快晕倒了。意大利就是什么浪漫？你看，我给你听听浪漫的声音，要不要？浪漫的声音。哦哦，
不要再伸了，我糟了。正常版是右边。哦，这边好了。这边是正常版。我、哦、看玻璃有够薄的啦，我没看那么薄的玻璃。你拍你自己那边，这玻璃薄薄到靠背呢。拿包如餐椅的未来，哦，有没有？看超薄的，有没有？很薄。出发，希望它是好开的，好不好？跟大家分享一下，它的倒车档是这个包皮你退下式的倒车档，有没有？这有写嘛 ？R 嘛？而且你看到这个，还妈不知道为什么这样松松的。好，它是这样，包皮退下，然后打最右退，没有倒车雷达，不用等它逼，它不会逼的。好，它不会逼的，就这样。然后它镜子这边很神奇，它有一个物理性的盲点。欸、这边没有，那边没有，这边有物理性盲点呢、啊，有没有？哎呦，不过引擎声音还蛮小的呢，而且很奇怪哦，它的大灯只有两段而已。有没有关开没了？没了，就两段而已啊。它没有什么小灯大灯，就两段。没的弄好你呀，阿伯了伯啊。这台车1000公斤啊，10多1074吧，然后加上你跟我现在1100多，快1200，差不多。哎、欸，其实不轻哎、欸，对，我以为会更轻哎、欸，对我以为它会更轻哎、欸，其实不轻哎、欸，我以为过坑洞会跳，其实不会，刚过减速坡都不会跳、欸、所以其实这台车你不要看它小小的，其实车重还挺重的，以它这种寸球来讲，好，爬山喽，哎呦，欸、不错呢、欸，101匹呢、欸，它的二档。转速拉的声音不像是辛苦的呢，阿赖你知道吗？我们在试车，有的车它在爬坡是，你觉得它很惨叫很辛苦，有没有？引擎会发出类似各种品种的牛，晋江牛、宫崎牛，啊，美国牛、欧洲牛，而且我坦白说，它隔音其实比想象好，但是这个轮胎真的不行的啦，我一直听到轮胎的那个轰轰轰的声音哈。欸、比我想象中的好看、啊、它的那个引擎的那个运转的质感我觉得还蛮不错的，而且它的整个隔音风切声跟底盘的设定我觉得不软，蛮运动化的，就是过弯你不会让你觉得有很大的那种没信心的感觉，或者是让你觉得说哦，刚刚被边掐、啊、哦，它虽然还是会跳，它过坑洞、过减速坡等等，比我想象中的与地板的接触还要稳定。这轮胎真的很大声，轰轰叫，轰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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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轰，这个车开出去就是一个质感，引人注目，但是绝对不是身上画满圈圈这样。所以证明哦，买一台车绝对不能看它可爱就买，太随便了，还是要深度的了解一下。我本来想说买手牌比较好照顾，因为我记得没错的话，它这一台车如果是自排的，是那种单离合器自手排。那单离合很讨厌的一点就是，你一定要一档退了以后再进下一档，它有一个退再进嘛。像以前那种 smart 啊等等那种单离合器就有这种感觉，你就会有那个顿内感。它现在时代有进步了，它再怎么样把换挡的速度加快，但是还是退跟进，它的行程还是久的。所以就会变成说，这个还是难免都会有那个换挡的那种衔接的顿挫感，那个是没有办法解决的。而且我自己觉得啦，我觉得手牌的故障率比较低啦，因为其实坦白说啦，从小到大，我这个人生长大的过程当中，其实对菲亚特真的没有太大的信心。你知道小时候开那个邦头啊，一定要遇到几件事情，冷气不冷，水温过高。你知道那个时候的菲亚特散热是没有那么好的，造车工艺也没那么进步。很多那小时候菲亚特前面还要再加一个那个小风扇，你知不知道？去叫那个汽车电机行啊，帮我们在那个水箱前面加一个小风扇，他做个风扇开关在室内。他自己开哦？也，你可以装自己开的啊，有的是直接就是跟着你的原来的风扇，你原来的风扇开，他就跟着开，都可以。那个就小小的，很像人家 CPU 的那风扇，你知道吗？很像那个，你有没有看过那个买三妈臭臭锅？他在煮三妈臭臭锅前面有一排风扇，你有没有看过？就在类似那种小小颗的，就一定要加一个风扇，要不然你很容易就过热了。这个是应该是可以回转的吧？没有错，一次会不会过？你猜？哎呦呦呦！哦，哎，有没有短小精干？哦，轴距好短哦。哎、欸，我没有查一下轴距多长。有啊，我查。有、哦，轴距多少？应该2.3米吧，我猜。哎、欸，好准哦。2.3米准吧？哎、欸，我们虽然说它玻璃薄，可是它隔音蛮好。对啊，没有什么噪音风切声哎，怎么会这样？哎呦，它有小小的那个液晶时速表哎。哦。妈逼的，给谁看呐、啊？我看，我怎么看得到？我为了看那个，我敢出车祸。我现在是三档，我觉得爬起来力道都还蛮不错。哎、欸，这个真的只有100匹哦，开起来不像呢，怎么讲？可能是啊，手排变速箱的关系啊。
手排变速箱从引擎经由手排变速箱传达到轮上的马力损耗是小的，比较小的。好，这是手排的优势。然后你如果一般的 CVT， 尤其 CVT 损耗是大的，所以它才会 CVT 的引擎声音都那么大声，你知道，因为它的损耗比手排的变速箱传到轮上的马力的中间要损耗掉的这个马力数会比较高一点。所以通常一样的马力数，手排变速箱都会比自排变速箱或 CVT 变速箱还会跑。以前我们在玩 K8 的时候，一台自排的 K8 跟一台手排原厂手排的 K8 一样的东西，自排的就是跑不赢。好，这个就是一个变速箱损失的一个差异性。哎，真的不错啦，我觉得这好顺哦，这是一台开起来会愉快的车子啊。那我当初会买这版本，就真的是我喜欢它的圆圆的眼睛跟外观，还有其实它卖很多它的周边。我真的觉得一台车子做出来，如果称为经典，像 MINI 这样，你不只卖车，你卖还可以卖它的周边。比如说 MINI 哦，有帽子啊、衣服啊，哦，车上在用的一些提带啊，甚至车顶的那个置物的篮子啊，有没有？其实你有很多周边可以去卖，所以赛车周边也很多哦，因为它也出很久，也算是一个很经典的车款。那当初我看了它的外形，所以我并没有要买这个车回来说我要开得很快啊，我需要它的性能都不用。好，但是这个车我给它的设定就是，哎，可爱可爱的，把它弄得这个干干净净、漂漂亮，像 mini 那种感觉。但重点是要把它整理得干干净净、漂漂亮亮，不然我什么都不用，我把外表弄漂亮就好了，要不要？你觉得咧？啊，板子都变形了，变微笑了也没关系。干，要就全部都不要用，只要外表搞漂亮就好了，轮圈搞漂亮就好啦，大灯用漂亮就好啦。哇，不要碎碎，来得太贵，要这样就好了，这样会省很多钱。你看，我们刚刚算一算，现在50万，我自己心里稍微盘算一下，整个弄起来可能还要再花10万块。十万而已吗？也许会超过啦，我追加的话可能会超过。我怎样可能又要上网开始去找零件了？这台车可能整理起来要花点时间啊，如果台湾找不到零件，可能都要从国外买回来了。国外买回来就要等它的那个船运了。欸，我觉得我很喜欢的一个很重要元素，我不知道大家你有没有发现，我很喜欢车的灯是圆，像我很喜欢 Copen 大发硬顶敞篷小跑车车灯圆，然后像这个 Honda 有出一款电动车，哦，台湾有外汇商引进的。哦，我知道，它车灯也圆，四四方方的，然后车灯是圆的。对，我很喜欢车灯是圆，然后还有这个像金龟车那种啊，其实 mini 我也很喜欢它的车灯是圆的，但是你知道为什么我都不买 mini 吗？因为我觉得 mini 路上太多了， mini 其实蛮泛滥的，你知道吗？像我一个朋友住在宜兰，他就开一台 mini， 泛滥，红色的，红色的，泛滥。一点都不特别，对不对？如果你想看的话，今天开不是 mini 是菲亚特500，哇，你有没有觉得质感有差？我这样会不会被 mini 的攻击？我会被 mini 的怕，我不行啦。啊，我喜欢灯圆圆的东西啦。啊，还有那个啊，挑战者。哦，对，是。有没有？我为什么我跟你说我不喜欢野马，对不对？野马也太多，挑战者比较少，而且它灯又圆的。你有没有一点感觉到我的口味了？哦，就是这个数量稀少，车头灯一定要圆，又圆又大是最好。所以你看那个也其实也蛮 ，Jimmy 也蛮可爱的啊，也是圆灯，对不对？它也是圆灯啊 ，Jimmy 也蛮可爱的啊。哎呦 ，Sport 哎，哎，哎呦，按了吗？有啊，仪表有跳了。仪表哪里有跳？哦，上面有 Sport， 你试一下。差不多啊。差不多啦，声音也没有大多少啊，差不多啊。哎，还是方向盘变重吗？应该也没有。我试一下，等一下。哎呦喂，方向盘变重哎，跟泰普拉一样哎。啊，不要说干，阿戴你手伸过来。按了。嗯，哦，有了。很明显吧？很明显。直驱方向盘嘛。好像没有那么重。没有那么重。哎，那个方向盘他妈打滑，手会被打断哎。对啊，打滑马上放开。哎，我不能硬跟他拼吗？我是怕它会坏掉。哦，好玩的小车，真的好玩。好，那这个接下来我们就着手下去整理哦，然后一集一集跟大家。好啦，后面再跟大家慢慢分享啊。这个菲亚特500，我自己很喜欢的一台车子。不过开起来，我觉得1400手排还是一台蛮有乐趣的车子。那相信之后整理好之后会，我觉得会更有乐趣。好，再跟大家分享啦。我们回来了，我的菲亚特。
我好期待啊！其实我蛮期待整理它的啦，我认真讲，虽然嫌蒙嫌，我还是蛮期待把它整理好。好，这个喜欢影片记得订阅、留言、开启小铃铛，拜拜。可爱可爱的，把它弄得这个干干净净、漂漂亮，像 mini 那种感觉，复古的 mini 那种感觉，有没有？好，然后带老婆，对不对？去吃这个蜜糖吐司啊，阿达，你知道吗？我可以介绍你，有一间蜜糖吐司不错，那是卖头沙的，你知道？看是要吃中口，还是这个鱼头都 OK 的蜜糖吐司。敢开敢送，最公正、最好玩的娱乐。